8月23日晚，中国好声音导师汪峰携中国好声音第一季实力唱将吴莫愁、李代沫、平安、张赫宣等亮相天津东江沙滩，唱响2013天津国际时尚沙滩音乐节。动感的歌曲，熟悉的旋律，让现场人们无不手舞足蹈，跟着音乐一起摇摆歌唱。丁丁带来了电视剧《失恋33天》的主题曲《失恋 Style》，张赫宣用极富张力的嗓音带来了摇滚单曲《我忘了》，金池用他磁性的声音首唱新专辑主打歌《对的人错的时候》。其他学员李代沫、吴莫愁、平安等也纷纷演绎自己的单曲，同时那些去年经由个人风格演绎的翻唱歌曲也被再次唱响，经典歌曲熟悉的旋律强烈带动了现场的气氛。正在进行中的《中国好声音》第2季也不乏许多人气歌手，刘子晨、王宇、张家明等第2季人气学员也在音乐节上一展歌喉，触摸自己的音乐梦想。第2季《中国好声音》导师汪峰的出场，让现场的气氛达到了最高潮，观众全部站起来，挥舞着手臂和荧光棒，高声跟着汪峰一起，让怒放的生命、春天里、北京北京的歌声响彻整个东江海滩。据悉，本届音乐节为满足观众不同的音乐需求，除了中国好声音学员之外，还有黑豹、唐朝等知名乐队倾情演出，设立了电音舞台和青春时尚舞台等，还有国内外民谣歌手和新丝路模特加盟助阵。在听音乐的同时，还有水上摩托、水上快艇、沙滩足球、沙滩排球、海滨游泳等休闲娱乐项目。